队天津人，天津科技大学生物工程专业本科。大家好，我叫顾斌，来自天津，今年29岁，我毕业于天津科技大学生物工程专业，今天来到非你莫属这个舞台，希望找一份销售类的工作，希望大家支持我，谢谢。主持人你好。29岁，对，本科是天津科技大学生物工程专业的，对，现在要找销售的工作，对对对。29岁之前的工作经历，29岁之前我只工作过1年多的时间，只工作过1年多、对对对，因为我在法国留学了3年，待了3年的时间。法国留学了3年，待了3年的时间，对。去法国学的什么专业？也是生物类的，学的微生物。拿到了什么学位？很遗憾，没有拿到学位。那为什么去待3年了还不索性拿一个学位？这个问题我想很多人都非常的关心。那我想说的就是最重要的原因还是在于我，因为当时在上最后一年的时候我年纪也稍微大一些了，觉得如果继续把它读完的话可能要到30以后了，那么要这样的话读完要继续再找工作的话，恐怕就算是再找也不会是找得特别合适的。然后再加上当时个人一些个人感情上的原因吧，还有家里面的一些经济条件等等。什么是个人感情上的原因？这是一个私人的问题，能不能？啊，不，很重要的。很重要啊。很重要，当然很重要。就是因为它直接决定了你的态度和选择的问题。当时在国外的时候打工的时候碰到一个我心仪的一个女生吧。然后后来也是因为她选择了回国，所以我在那边待着觉得心里面也比较郁闷一些。他拿到学位了吗？他拿到了。可以。单相思一个女孩，人家拿到学位，人家回国了。你就追屁股后面就给回来了，其实人家根本没让你回来，是这意思吧？对对对。不过我觉得你刚刚有一个逻辑上面的很奇怪的一句话，你说你后来突然发现你念完之后你都30岁了。其实你不念完你也会30岁啊。所以我就不明白，真的要很认真的去回答这个问题，这是很严肃的一个问题。没错没错，这是个很严肃的问题。最重要的我一开始也说过了，是我自己的原因，我不想继续再读下去了，就是这么一个念头。为什么不想读了？但是你回国好像也没有什么好的选择。你是不愿意读下去还是读不下去？不愿意了，主观上吧，不想再读了，而且觉得我的这个专业很深，有一点点难度对于我来说。你是什么时候回来的？09年。09年回来的。09年，现在是11年。这2年的时间你干嘛了？这2年的时间我从事了2份工作啊。做了1年的监理。什么监理？就是管道工程。管道工程。对。好，第2份工作是干嘛？第2份工作是做这个快递公司，做一份操作点的一个管理。又做了1年吗？不是，没有，这将近半年的时间。为什么又不做了？因为这个公司的待遇出现了问题。我有一个问题，你有什么兴趣爱好吗？你特别热爱的？我一直特别热爱足球项目。你喜欢踢足球有多久了？我从小学开始就一直喜欢踢足球，一直到现在。你怎么突然问这个问题，陶老师？因为他自始至终在描述的时候一直是这样看着地板的，对。这个身体语言其实是说明他对一切都没有兴趣，他想和这个世界完全脱离开，根本就不想进入到这个世界里边。所以我想了解。好像给我的感觉真是陶老师你说的这个，就是你问他任何问题吧，都是。能问问他，就是积极一点吗？第一个我想问一下哈，你留学的动机；第二个，你为什么选择法国；第三个。在法国3年，虽然没有拿到学历哈，你怎么养活自己的？好，首先我从第一个问题开始回答。我之所以选择留学去法国，是因为当时我学的这个专业是跟发酵有关系的。我去法国的主要目的呢，当时来说我是想学红酒的。第二个问题。费用上是家里面承担的。家里承担的。你父母经济条件如何？我是工薪阶层，所以当时出国的时候基本上就是已经全部投入了。然后全部投入之后，你什么都没拿回来。我在法国的时候是靠着自己打工挣钱。就是，但是你现在你什么都没拿回来，你回到中国，然后你在1年半的时间内，你又换了2个工作，什么原因导致你这个年纪把家里的钱耗干了，然后还这个状态，你能分析一下吗？其实这里面还是我自己的这个占有主要责任。我辜负了父母对我的这一份希望。傅斌，前面所有的问题我可以理解成你去法国想去就去，想回来就回来，你不够理性。
你为了一份感情放弃回来，你主次不分。但是另外一点我特别想知道的，你是不是学习能力上面也有问题？你3年没拿到你的文凭，但是回来以后你之前的两份工作好像和法语也都没有关系。其实因为在中国有很多法制的公司，他们到处在找会讲法语的同事啊。你既然都进来做，回来做一些很基层的工作，你有没有去找过法语的？对啊，用法语的工作有，中间有很多原因吧，这里面涉及到这个国企上的这个关系问题，所以说你真的每件事太多理由。就是你每个事儿吧，怎么什么事儿到你身上都那么复杂？傅斌，不管怎么样，反正傅斌找的就是一个销售的职位，12位选择让傅斌继续还是离开呢？选择。梁叶离开。何洁进步。加油。哎，还有6家留了下来。说实话，傅斌，就你刚才这样的表现，有6家留下来，我真觉得老天开眼啊！来吧，但是我们要特别的一分为二去看他，我们要一分为二去看他。我觉得他做销售肯定不行，但是他可以做公司里边的一些像文职，不是文职上面的这个工作。你比如老板说什么，或者这个总经理说什么，让他去执行，我觉得他没问题。其实我不同意你说的，我觉得你刚刚说的一种执行能力很强的人，对不对？但其实他不是，为什么？他每一件事情特别多理由，这不是一个简单的执行者。他绝对是个知难而退的人。这样好不好？但是李斌，听我一句话，稍等，听我一句话，稍等，先听惠普一个问题啊。我觉得这样吧。咱们把刚才那事儿全忘了，可以。咱们别这么拨腾了，整个人已经快稳，他快躺那儿。咱把刚才那篇翻过去。以前的工作经历也不算什么，学业咱也扔了，扔了就扔了，咱还一本科呢。展示下自己的才华好不好？我们来看看，可能做销售不合适，还有什么地方适合你，好不好？换一种状态，行不行？把自己的才华展示出来。才能，你就说我一干点什么，我就特有，啊，来劲。那我希望邵光老师，您给我提出一个产品，让我去推销一下。我的鞋。不，就是卖鞋。哎，邵光老师您好。哎，这么巧啊，在那儿能碰上您。哎，您平时工作挺忙的，今天有时间来逛街吗？啊，瞎逛。哦，那您既然走到了这个鞋店，那您是不是要想买一双鞋呀？哇，不一定，瞎看。啊，那这样吧，我们这儿正好新进了一批货啊。这双鞋呢，其实挺适合您的。多少钱？打折吗？我能了解一下您平时的收入吗？啊，你不能了解啊！哦，不能了解啊！你特别不能了解，我就直接问你这个鞋多少钱？哦，这样，我们这双鞋如果说您一次性付款，还可以按揭。哎，不可以按揭，目前搞活动啊，可以给你打个折。多少折？最低的话应该是85折。85折，折太少了，不可能的，6折。哎呦，6折，那您就让我赔本了。好，谢谢，再见。邵刚，他这里犯了大忌，你支支吾吾不说这双鞋的价格是非常不正确的。哪怕这双鞋卖10000块钱，你应该马上说出来再说折扣。你当邵刚老师买不起那双鞋是吧？而且最大的我还加一个第三，你不能问邵刚的月收入，不能不礼貌。另外，你问了月收入，好像是就是他收入去卖鞋。看人定价，这是最忌讳的。好，谢谢。但是我也另外说一句，大家不要对他太苛求了啊。他真的就没做过啊，所以他在这么强势的一个客户面前露一些短板。你这样，但是我这么问你，惠普，我要接一下你这话。如果他没做过，现在是从零做起的话也行。关键他在法国待了那么多年，也花了钱，又有2份工作经历，所以傅斌对今天要找的这份职业的薪金要求是，3500到4000。底薪是3500到4000。对，我现在告诉你一件事，我给你1160块钱的工资，你干不干销售？1160，我觉得有点少，不会干。我觉得这个状态是非常的高不成低不就。你知道吗？就是你有一，我们俗话讲，光看这个看人家吃肉，嫌自己喝汤。但是吃肉的人都是从喝汤开始的。就是，哎呀，你说那话就是绕。光看到贼吃肉，没看到贼挨打。邵刚，就这些贼们现在吃着肉，都是因为挨打挨过来的。对，明白吧？实际上是这样的，就是这么个道理。其实对于他来说，我觉得他自己应该忘记他自己什么到法国学习啊，什么什么毕业生啊，什么本科生，这都从头来。只是这一项，我们大家替你考虑。我觉得这事儿就靠谱了。好，你们的顾虑也好。
你们希望培养他的热情也好，还是你们在他身上看到的闪光点也好，马上就要转化成你们的案件。来，选择傅斌应该继续还是离开。两家留了下来，一家是咖啡之翼，一家是百合网。谈钱不伤感情。来听一下咖啡之翼给的职位。因为咖啡之翼现在在快速建店的过程中，所以我们需要很多的工程监理的助理。嗯，虽然你不善于说主动的跟人去沟通做销售，但是我觉得你就事论事的做一些具体事情的时候，应该还是会有板有眼的。好的。哦，那这个价钱方面呢？什么叫价钱方面？你卖活人呢？薪水。薪水啊。价钱方面，您看给多少钱一斤啊？工程监理助理2500吧。2500块。好，百合网，我给你的是我们的红娘服的电话销售，底薪就2000块钱，但是是可以让你自由成长的工作。好，你可以考虑两份工作，一份红娘销售，红娘服务的销售，2000底薪拿提成，一份工程监理的助理，2500。15秒钟的思考，告诉我们的选择是咖啡之翼还是百合网，还是谢谢再见。谢谢再见。刚才的小飞说了一句话，叫高徒低不就。不想这么说你，但是我希望你确实是把以前的包袱放下，这种包袱无论是心理的、生活上的，可能甚至是家庭的都放下，认真想想自己究竟要干什么，为此做好准备。我觉得今天你的准备不够，有了准备激情就来了。